元首峰会啊，对，通常要铺垫，为什么呢？因为大哥见面的时候基本上都谈好了，对不对？那你觉得我们先不看啊这个外面释放的讯息，您觉得这个 Rubio 啊，美国国务卿 Rubio 跟中国外长王毅，他们这个通话最主要的目的是什么？避免擦枪走火了，那也把双方的立场讲清楚一点。这个电话其实就是双方互相表明态度，尤其是重大议题的态度。但是如果你从这里面的言辞可以看得出来，就是美国讲的话都是原则性的空洞。原则性的空洞，没有任何具体的。这是原则性的空洞，会让中国大陆讲的话，会觉得说，你不值得信任。我们这次结论不会有结论。尤其王毅部长为什么要去提台湾的问题？他就是认为你美国还在继续搞嘛。那美国人在讲说继续维持台湾现状，但是现在美国在破坏台湾现状，对台湾的军售就是一个大问题啊。那美国的五角大厦最近这一次对国会的报告，也是讲啊，他把韩国、日本、台湾、菲律宾、印尼跟澳洲连成一个链，然后这样围堵中国大陆。台湾在里面啊。那为什么美国要对台湾军售？原因很简单啊，让台湾壮大起来，可以去跟中国大陆打仗啊，打仗还可以维持一段时间呢。这是事实的真相啊！那你美国不是说一套做一套吗？什么叫维持台湾的现状？是你美国破坏，你已经破坏了台湾的现状，两岸之间的现状。那这次台的电话里面，美国没有对这方面有任何的回应啊，甚至没有任何具体的回应。所以中国大陆很简单，没有正式的回应，我们再降级。那为什么这样的美国的川普总统不是这么大的一件事情吗？他一直讲他很高兴啊。那为什么把他这次访中的行程缩短到这样的程度呢？那双方的谈判好像双方的代表团也没有准备得很好啊，代表团也没有正式的去进驻去研究细节啊，然后来匆匆去匆匆，为什么？就是因为这次可能只是要行礼如仪，必须要走一趟嘛。所以我刚刚提到了那个是不是跟那个俄国的那个普京去拜访中国大陆习近平主席。就敲定了，日期也讲好了，然后将来我相信他的现场的规模规格绝对比 Trump 总统要高。那说明什么？你美国不可能会成为我中国信任的盟友，那美国永远不会把中国大陆当作是盟友跟朋友尊重，永远是要围堵 contain China， 永远是要把 China 当作什么 adversary， 当作敌人。这是美国一贯的做法嘛，所以你去看啊，这里面讲的所有东西啊，美方应信守承诺，做出正确的抉择，但是就是代表美国没有嘛？为世界和平做出应尽的努力，美国做了吗？没有啊。那你觉得这里面讲，我讲的最有意思的就是，你看 Rubio 讲的，Rubio 讲说元首外交是美中关系的核心，这有什么意思呢？美国 Trump 总统不是到处都访问吗？那下面讲的双方要维持什么沟通协调？这是什么？我不知道。好，那互相尊重，那你怎么尊重？你的尊重做到哪里了？哈，妥善处分分歧，什么意思？我也不懂。妥善处分，你认为妥善是什么？我认为妥善是什么？好，为中美高层互动累积成果，什么成果？我也不知道。Trump 过去中国大陆来讲说，我成就了什么？我有什么收获吗？我有什么成果吗？啊，寻求美中关系的策略稳定。什么意思叫策略稳定啊？你可不可以跟我解释一下什么叫策略稳定？这个 strategic stability 吗？还是什么 ？I don't know， 我不知道这什么叫做策略稳定啊？我跟各位讲，外交辞令啊，最怕的是什么？就是空洞的辞藻，这是最危险的，因为可以随你解释，可以随你做，它那个范围大的不得了，大到上到天，你知道，深到海。所以这些话讲出来之后啊，一讲完之后，中国大陆一定会讲说，对不起，我们不相信你讲的话，我们不相信你会具有任何的诚意。我个人一直在追踪观察，我觉得这个川习会
应该不会拖太久啊。那么我也倾向相信，就是5月会发生这件事情。为什么？第一个是今天我看到了，就是国务卿跟外长有通话，这个已经是接近要到元首峰会了。我们也都刚刚有讲过，元首峰会的时候是双方都已经瞧好的事情，但是呢，这个我们感觉好像经贸的部分啊是重中之重啊，因为川普今年要面临期中选举，所以能不能够拿到一个好的所谓的大交易啊，或者是美国占便宜的交易，变成是关键。不是只有国务卿跟外长通电话哦，这个中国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啊，跟美国财政部长 Bessent 跟贸易代表 Greer 啊，在30号晚上也视讯通话。视讯通话就是急了，要收敛了，老板快要去了。您觉得这一次啊，结果他说进行坦诚、深入、建设性交流，我们在外交舰长，我们在外交系统都待过，具有建设性，很可能就没什么建设性啊。就是还有很多的问题要解决。舰长你怎么看这个？一方面是外交系统，一方面是经贸，你觉得在剩下不到2个礼拜的时间，双方应该都有压力吧？首先我这样讲，全世界应该都期望他们2个见面，因为现在世局很乱，这是两强的元首碰面，对稳定世界的这个人心是有帮助的，绝对不会有人说他们2个见面，这个世局会更乱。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你要知道，中美现在的关系的问题不在军事不像美伊在那里打仗，中美现在是经济，这个东西就是等同是一场战争啦。所以你看看他们的外交可以说得很融畅，经济的这2个头，何立峰跟这个贝森特，基本上他们就会有一些意见，因为如果经济能够妥协了，基本上中美的关系就可能就是和融了。那这个时候，我很担心的一件事情，因为现在中东那里的问题就是美伊在降温，各位，他确实在降温，而且我觉得他在打一场很大的战争，变成第6次中东战争，几率几乎是0了。但是身为台湾的，我们住在这里的，身为中华民族的一份子，我建议各位从现在开始非常关心川习会的最后有没有谈到台湾的问题。为什么是这样子，你知道吗？因为美国很希望在经济上面，川普很希望在经济上面跟中国，现在全世界遇到美国的经济都趴了，只有中国没有趴。那能不能够让中国退让一点，让川普回到国内选举之前，向美国人说我们经济上面获得了一个很重大的一个成就？你看中国让我们这么多，有没有这种心态？如果川普没有这种心态，我这样讲，川普没有这种心态，他就是走一个过场回去。那我问你，川普靠什么逆转胜在这次期中选举？所以我是川普的话，我是川普的川模的话，我会想说，希望能够在这一次最大的2强见面的时候，能够得到一些经济上面的实力。那得到经济上面实力，我请问你，美国要拿什么去换？这就是我最担心的。台湾会不会成为他们桌上的一道菜？然后各位，你再想清楚一个问题，你就知道这个事情有时候想想，大家都是比较担心的。从2战结束，两岸分裂到今天，统一台湾，现在此时此刻是最理想、最好的时刻。为什么？美军的势力最差，解放军的势力最强，美国的国际领导力最弱，中国的国际领导力最强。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我们台湾的这个叫做赖总统，大概是民进党执政以来人民支持度最低的时候。那再加上这个川普想要逆转胜，他又喜欢交易，所以你可以知道，美国47任总统，如果说没有说什么事情是一定的，如果说有一个人想要把台湾交易换得他们自己的利益，这个人川普排名第1。那当然到目前为止，你可以看到，那真的是最好的统一的时刻哦。那接着你就要想，那是不是再拖下去会越来越好？是不是将来也许3年之后会更好呢？我告诉你，不会最好。为什么你知道吗？你们注意看看台湾最近买的所有这些武器，你站在解放军的立场，你认为3年之后如果发动武统，难度是跟今天比，哪一个容易？当然是今天。
因为今天你才开始采购而已，那么多的钱1.25兆通通买回来，将来会知道多少的麻烦事。所以，我真的讲，第一，美国会不会想交易台湾？会，川普是这样的人。第二，北京会不会想利用这个机会，能够对统一更大步迈向一步？我觉得也有可能。他想清楚就是这样，这两个一碰撞，我希望各位现在开始非常注意川习会最后会不会把台湾变成一道菜，最后交易出什么结果？播报新闻是我的日常，必须时刻保持妆容和皮肤的最佳状态。当来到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也是 KS 逆时奇迹帮助我轻松驾驭，闪闪发光。KS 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多达5种 EGF，6大冻龄关键成分，保湿效果让我非常满意，小细纹也不再困扰我。我就是我自己的最佳女主角 ，KS 让我从容自信，光彩动人。我是我人生中的大女主，我的最爱我做主。KS 逆时奇迹系列热卖中，下单请上快点购，透过中天新闻网 App 下单立减50，或输入 CTI 推荐码有额外折扣。